电风扇坏了不要丢，我教你维修。一、连接电源，然后按档位开关没有反应，或者电机只是乌龙乌龙响。首先打开电风扇的后盖，然后检查电线是否断开，如果电线没有断开，那么就是电容烧掉了，我们只需要更换一个 1.5F 的电容即可解决。最后再将电机轴承里注入一点缝纫机油，转动起来更方便。二、电风扇里面的污垢吸进肺里容易引发疾病，碗里准备牙膏、小苏打、白酒，喷在污垢处，最后套上塑料袋，打开电风扇，让它充分溶解，拿掉之后，电风扇就变得干干净净了。关注我，教你更多实用小妙招。